然后头帽子这边会有个珠宝，所以我们把它画出来。这样，先画一个椭圆形出来之后呢，我们简单一点 ，Ctrl C Ctrl F， 然后 Shift Auto 键按着由中心点等比例的缩小，然后把它的填色拿掉。那珠宝要配什么颜色好看，你就自己决定一下吧。现在这种都还丑丑的，没关系啊，我们会慢慢把它加到精致一点点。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先暗示一下，画个白色亮点给它，这样就好了。先刻那一下，先求有。然后放上来之后呢，排列顺序往下推。先有这样就好了，不用很漂亮，先求。然后后面我们说过有插一根羽毛给它，所以我们先用弧形工具拉一条曲线。然后这个又是钢笔哦，我们都离不开钢笔来。点一下之后呢，往外拉。大概服帖就好，也不用很漂亮。然后颜色就先随便配个颜色给它，反方向也一样。好，再来哦。OK 之后，现在找一些变成那种感觉嘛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花点时间哦。钢笔工具切斜线下来，连连看，它要切多少根随便，有就好。OK 之后回到小黑，复选这两个物件，然后减去上层。好，笔画太粗了，看不出来。算了，先这样，放这。什么颜色适合配配看吧，反正配了就它嘛。不喜欢再调，白色比较好。先求有，这样画个珠宝给他。珠宝不用太认真啦，随便画一下，感觉像珠宝这样就好了。然后偏一边，然后后面这根毛加不加看你自己。如果觉得加这个太麻烦的话，你就画一个椭圆形，然后利用小白复选两个毛点转尖角，就把它塞上去，这样就好了。不要画羽毛，就画树叶。插两片叶子给它，哇，都可以啊，反正就看你要加什么都自己加一加吧。好，头到这边该有的都有咯。